福德圣语甘露，白羊圣训甘露养心。今日共读白羊圣训任理实修第7之10页。灵妙天尊慈悲足语。此时看起来虽是宏展，是广大，这是一个障眼法。白羊的修士越到末后这一场，越要小心，战战兢兢，报道奉行，有始有终，26中须不离，洗净自己的尘埃，常常反照自己，克己，常常为众生多发慈悲愿，越多做慈悲事，路走的才会正，才不会被末后这一场障眼法给骗了。修道至于道是无争无夺，是忠恕而行，是慈悲为怀。仙佛一再提醒你们要敬老尊贤，做到了吗？众生即将面临大风波，诸佛皆紧张，你们怎可松懈呢？没有坚强的愿力，难以走过。切记，切记，依理来行，怀抱众恕与慈悲，是非对错要分清楚，谨慎自己的脚步念头。幕后这一场考会淘汰很多人，自己斟酌吧。福德圣语甘露，今日恭读此词，感谢诸天仙佛圣贤慈悲。